近在台中看守所的黄竹旺和另外一名犯下强盗杀人案的囚犯杨汉鹏，他们一块儿关在看守所校医社的第20号房。能言善道的黄竹旺，他经常跟寓所内的管理员聊天谈心打交道。怎么知道有一天黄竹旺竟然带着狱友跑了，他连闯了8关成功越狱，他怎么做到的呢？2000年5月7号凌晨1点钟，这座羁押数千名重刑犯的台中看守所一片死寂，许多囚犯们正呼呼大睡着，但校医社的20房内却传来不明声响。3更半夜，原本该是大门深锁的牢房突然间被打开了，关在里头的是身背2个死刑的黄竹旺以及同房狱友，只见他们拿着器具不停敲敲打打。哇，他们两个就在里面叮叮咣咣叮叮咣咣，因为先把脚镣打掉嘛，对不对？打开之后手铐嘞要拿掉啊，黄竹旺换上制服啊，那换上制服之后就开始往这边跑。黄竹旺伪装成管理员后，先跑出校医社的大门，再闯进校二社材料通道、中二社侧门，接着进到戒护科大楼，通通畅行无阻。他利用的是半夜三更、凌晨那种交界的时间，大概管理员都爱困啊，对不对？精神无啥到啊，好啊，这一关一关那个监视器一看，哦，阿东请管理员有啥了，他也不管说这个是谁，就让他一关一关关卡就这样一直出去，你知道吗？最后来到行政大楼前的岗哨，这一站有专人看守。机灵的黄竹旺跟狱友先躲在角落，静静等待值班管理员打开门的那一刻。那门一开，只开了一个缝而已啊。那躲在门后面的那个黄竹旺跟杨汉鹏两个就冲出来啊，胁迫那个管理员拿枪胁迫他，叫他开门，不让他讲话嘛，所以跟他塞棉球。黄竹旺拿枪威胁管理员阮文清说，只要好好配合就会没事。对方立刻打开通往会客区的2道铁门，让黄竹旺顺利脱逃。紧接着一行人往停车场的方向移动，坐上早就准备好的接应车辆扬长而去。他们就这样越狱成功。他们出去那个会客室的大门以后，就把他关在后车厢，然后再到八渡山那边。车子开了20分钟左右，被关在后车厢的阮文清遭丢包下车。他狼狈地跑到大马路上挥手拦车，并向路人借电话报警。消息这才传回台中看守所，原本还在状况外的所方人员终于惊觉大事不妙。这件骇人听闻的越狱事件，枪击要犯黄竹旺伙同涉嫌超商杀人抢案的同房嫌犯杨汉鹏，从校20房内挟持职业管理员徐长庆，绕过牢房穿堂，一路突破8道门槛，再押解坐守行政大楼的管理员阮文清，持枪胁迫徐长庆开车成功越狱。从那个监狱里头脱逃出来，这个又是很大的新闻，又很大的，因为在那个监狱管理方面也是很大的影响啊，很震撼啊。宛如台版的越狱风云，黄竹旺竟然能够连闯8道关卡，还没有惊动到中央台的6名值班人员。更夸张的是，监视录影竟然完全没有录到那一段画面，是监狱管理太松散，还是内神通外鬼？更让人纳闷的是，黄竹旺明明挟持了2位管理员徐长庆与阮文清，但为什么他独独放了阮文清，却带着徐长庆逃逸？目前得知，唯一和越狱的2名嫌犯正面接触的阮文清是重要关系人。高先生9号下午进行现场模拟。还原案发现场，抽丝剥茧后，发现了更多不寻常的迹象。越狱当天，徐长庆原本是值晚间8点到11点的班，他却临时换班，将值班时间改到11点到凌晨2点。结果就在他收班前的5分钟，黄竹旺越狱了。而且徐长庆在值班前曾带了2包物品进到所内，他还跟同事笑笑地说这是宵夜臭豆腐。但案发后，检警在会客室中找到了相同的袋子，里头装的是让黄竹旺断开手铐脚镣的榔头、锯子等器具，根本不是臭豆腐。此外，根据看守所人员的说法，许长庆的车平常都放在员工停车场，
案发当天，徐昌庆却改开一台新的 BMW， 停在一般会客接见的停车场。就那么巧，黄主旺就是坐上他的车逃逸。监视人员将车子拖回台中看守所，针对整辆车里里外外进行指纹采集。警方根据车号调查，发现他的车牌号码与车籍资料不符，研判应该是一辆赃车。请徐昌庆如果说见到这个新闻的话，能够尽早啊，跟警方还是说跟监方啊来投案。检警交叉比对各项基证，认为徐昌庆就是黄主旺的内应，错不了。但一个军职退役，在台中看守所待了4年多的管理员，如此大动作帮助死刑犯，不就是赌上了自己的后半辈子与职场生涯吗？黄主旺到底有什么通天的本领，让徐昌庆甘愿冒那么大的风险？过去曾经逮捕过黄主旺的刑警这样形容他：他能言善道，就是他很会讲话，他的讲话就是会重复的讲。他为什么要这么讲？他就一直讲到你同意为止。如果你这个意志不坚，听他讲话听久了，你就跟他走了。你如果是现在诈骗集团，可能都跟不上他了。就靠着一张嘴，黄主旺就能说动管理员吗？其实他也是经过了一番观察，这里面这么多管理员呢，他看看他为什么单独挑到徐昌庆，因为徐昌庆很喜欢玩股票。哎，人家做一些投资，所以他那时候其实也有一些负债，而且他家里面有一些状况，就是他跟他老婆的感情问题也是不大好，所以他就知道说，哎，你刚刚打刚油头革命，表示你心内有代志啊，那我打破你的心防，我就跟你聊，跟你谈。黄主旺在1998年8月入狱，察言观色了1年多，决定出手。那谈到最后，你看，哎，觉得说他这个人已经上钩了。他先用20万现金去诱惑他，因为你也知道，你拿不出钱来的话，那谁会答应帮你越狱？所以他那时候20万给他说：“你帮我拿一些凿子、锯子，那些工具哦，对不对？啊，很金很劳力。”所以他其实徐长庆觉得说：“哦，那你真的是有钱的。”徐长庆不仅铤而走险，先帮他准备工具，放在自己的内务柜，也在案发前3个礼拜窃取中二社侧门钥匙后，拿到钥匙店复制，再摆回原位。后来，黄主旺就开始持续加嘛。他说：“你升股票对不对？啊，你也应该投资倒一支、倒一支、倒一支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而且我伫大陆嘛，投资先做生意哦，吼！啊，你若好我出去，甲我斗三工出去，吼！我前金后谢，我先给你400万，出去再给你800万。咱来大陆做生意，我搁摕2000万，咱大家来做生意。哇！那时候徐长庆讲说：哇，人心变彩色了呀，对不对？你给我这些钱的话，说实在话，你比我在监所当管理员当10年的薪水还多啊！”黄主旺不断灌迷汤，让徐昌庆越陷越深，最后完全被收买，心甘情愿跟着他一起脱逃。专案小组根据所掌握的线索指出，黄主旺从去年11月开始就已经透过20位左右的小弟部署越狱，并且偷窃越狱时所乘坐的 BMW 轿车，再经由5到6个亲信筹措大笔逃亡费用。那2支枪也是他叫外甥哈拿去给徐昌庆的，就是利用会客的时候交给徐昌庆，从里面带枪出来。那徐昌庆枪他也一定是跟黄主旺两个已经经过沙盘模拟，所以他排好班之后，确定了那一天的这个日期的时候，那当然啦、啊，那个黄主旺，哎，囡仔摸相片就开始物件款款，那一些细软都爱带吧，对不对？其实那时候管理员也没有想到说，哦，原来他把这些东西收起来，就是已经想好准备好那一天他们就要越狱。作战计划拟定好了，徐昌庆就在前一天把2支枪、锯子、凿子以及管理员的衣服，通通都先交给黄主旺。当天要逃狱的时候，徐昌庆则是开门给他们过。半夜1点多，徐昌庆先悄悄打开校狱舍20号房，里头黄主旺与阳性狱友早就撬开手铐脚镣，迫不及待呼吸自由的空气。过了第一道牢门后，他们亦步亦趋地跟着徐昌庆。只见他这个管理员熟门熟路地拿着复制钥匙，开启每一道关卡。因为那个时间是人最疲累的时候，即使你今天是值班的，在那个时候想要睡想累，而且监所打开动静脚，那时候连囚犯都大家都呼呼大睡啊，像在擦擦里啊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个时段是最松散、精神最不易集中的时候，所以他们是经过缜密的计划去选定那个时间，才会犯下这个案子。一场内神通外鬼的越狱案，计划的天衣无缝，也揭露了监所的种种漏洞。检警到徐昌庆家里搜索时，也发现他的护照不见了。
这三个人该不会准备偷渡出境？警察今晚中午在那个两个通缉官，你知道不？啊，我唔知啦。逃的黄祖旺和南部黑道关系良好，再加上黄祖旺几年前还曾经安排两名手下从屏东东港偷渡出境，因此东港成了警方防堵黄祖旺出境的重要据点。我们从海洋的、岸际的以及这个道路的警察，目前我们三方面都配合得非常好。由于黄祖旺一向信号鱼色，警方不排除他脱逃之后会再度重返风月场所。那个 KTV 啦，还是酒店啦，我们都有派岗哨在那边埋伏。警方陆海空大包抄，就是要找到黄祖旺等三名脱逃重犯。这时候，道上兄弟传来风声，有人掌握了他的下落。他逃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就有线报说他会跑到我们云林这个地方，说要对我们之前办过他的案子的警察人员啊，也有放出风声说，我们对我们不利啊。黄祖旺逃狱真的冲着警方而来吗？就怕一向说到做到的鬼见愁真的要来报仇。跟他交手过两次的刑事小队长黄进昌做了这个动作。那个时候我就写报告跟分局长报告说，我要24小时配枪，因为我也怕他来找我。他找我的时候我没有枪的话，我怎么跟他拼命呢？警枪24小时不离身，一直到越狱案发生后的第13天，黄进昌果真接到线报，黄祖旺在园林地区出没。前一天是接到电话，是他在那个园林市的光明街那边，就是徒步街啊，底下闲逛，底下被棒球帽，然后衣服口去那边，哎，有人看到，是确定他没错。逃狱的三个人竟然还有闲情逸致逛大街，警方赶往现场埋伏，但可惜晚了一步，三个人早就骑车逃逸。逃逸出来的时候，先去买这两部车子，机车都是新的。他们骑着代步工具要去哪？难道是知道自己的行踪曝光，要改到其他地点躲藏吗？因为他们很多枪击，要不然在逃亡过程之中是不碰酒、不碰色的，所以为什么他们都有自己的女朋友、老婆这样？那黄祖旺不一样，黄祖旺这个人说实话，他的缺点就败在色字上，他天生好色。色字头上一把刀，三名逃犯不是跑去藏匿，竟是跑到护肤店寻欢。幸好警方早就布下天罗地网，跟八大行业的老板们通通知会，要是看到黄祖旺，立即通报。他说你们爱祖翁啊，来你我家，因叫人过来。那个时候一蝶是这一家啦，这一家是一蝶护肤美容，消费完以后就是从这边走出来。啊，我们的车子是埋伏在这边，埋伏在前面，我就可以确定是黄祖翁没错，因为他的身材我都知道，差不多178公分，然后壮壮的。确定眼前的对象就是目标黄祖旺，但该直接抓人吗？警方有所顾虑，因为护肤中心位处园林市区，黄祖旺三人身上有枪，要是警匪枪战真的开打，恐怕会伤及无辜。因此，警方决定跟监。警务中心吗？我黄小队长，我们现在跟监黄祖旺从一蝶护肤房出来，黄祖旺跟杨汉鹏分成两部机车，他现在往南下，往永靖的方向，举光路往永靖的方向逃窜。警方兵分两路，一组跟着黄祖旺，一组跟着徐长信和杨姓逃犯。但警方跟了几公里后，杨姓逃犯察觉后头有人跟踪，立刻从后背包掏出长枪。那个时候我看他在背枪起来啊，在背起 MP5 的长枪啊，我就开始冲出打下来，然后对空鸣枪，就要停住这样子。先开个14枪，哦，你也知道，连续开14枪，那种震撼力很够，对。然后他就到这边红绿灯的时候右转，他就转到这个小巷子里面，他就进来啊。到这边我发现说他已经快离开我们，或者就跟董主公吹了一个干龙而已，就是在这个地方跟他撞以后哈，他的机车就倒在这边，人两个人就趴在这个地方。
啊，我就下车以后就把他跪在身上哈，请来度嘞哈，叫他不要动，啊那我就放铐。警方先逮到了徐长庆和杨姓逃犯，但黄主旺呢，被他跑掉了吗？他说他转进来以后，哦，机车就直接骑下去那个地下道。他是我们后续的警力赶到以后，哦，就是埋伏在这边。经过了几分钟以后，他认为说可能并才能到好吧，所以他骑上来以后，整个人都被人家就压制在地上。熟悉路来一跛一跛的男子就是枪击要犯黄主旺，逃亡十三天落网，警方层层戒护，将他带回警局侦讯。枪都从哪里来的？他打过来了，他轰了，哈，过来，无轰门，你来叫来轰门，轰门拢听着。口气不悦，神情中还是难掩大哥的霸气。问他为什么要逃狱，黄主旺说得分开。他说他不甘愿，不甘愿就这么走。他知道他判两个死刑嘛，啊，他说他不甘愿，他还要有一番作为。他所谓的一番作为，就是要找人秋后算账。他说哈，外面都传说要针对我，要找我报仇，他是这么讲，但是。他跟我保证说不是的，是他要找一位张姓的司法黄牛拿回他的2000万。在十三天边找仇家边逃亡的路上，黄主旺他自己不带枪，而是把枪交给徐长庆他们两人，还告诉他们叫战守则。就是讲吼，你都拄到，拄到地步啊，你都拼嘛，拼未过，你都家己自杀。但他们还来不及拿枪，就先被警方制服。徐长庆被警车冲撞倒地后，头部严重挫伤，送医急救。原本能好好待在监狱里工作的，却因为跟着黄主旺脱逃，把自己搞到遍体鳞伤，躺在病床上。但徐长庆否认自己是共犯，辩称是黄主旺骗他肚子疼，趁他开门之际拿枪威胁。你今晚先休息一下，你快停停，对，稍微坐休息一下。但法官不采信他们的说法，根据证人供词以及传唤黄主旺的小弟，证实他们是透过徐长庆交付枪支等物品给黄主旺。最后，徐长庆因为公务员贪污、脱逃等罪嫌，遭最高法院判刑12年定验，而黄主旺则被判处有期徒刑14年。呼吸自由的空气才短短13天，黄主旺又被押回大牢。江湖上，我们看到不少大哥的背后都有个默默跟随他的女人，黄主旺他也不例外。凭着他的三寸不烂之舌，他追到了当年中国小姐第5名，而且对方还愿意跟着他四处的逃亡。就连黄主旺最后被抓进了大牢，关了好多年，他的女友依旧是不离不弃。黄主旺落网后，检警担心他又想金蝉脱壳落跑，每次移送押解，总有6名以上的员警层层戒护，而黄主旺还是一派作风，用嘴巴、用金钱想摆平任何事。他们现金有带60万元现金，当场他们拿出50万元要给我们这个现场的同仁，我们给他婉拒啊，哦，他们可能是想要跟我们协会，我们给他婉拒。包括我在警察局征讯他的时候，他就直接讲我的名字啊，说阿秋啊，你哦，想办法帮我出去，还是那些老套了。征讯当中哦，他要上厕所，也跟那个押解他上厕所的员警这么讲，拜托，我请，一定要安娜给我们好处的。见这招不管用，出庭时他更小登秀 key， 栽赃抓了他3次的刑事组长，说他勒赎家人60万。为什么会说那个组长拿了你家人60万？有这回事吗？如果拢白讲了，讲迄拢无好，迄个是，多了就笑完就好啊。一张嘴，黑的也能讲成白的。黄主旺的嘴巴攻势也用在追女朋友上。有一个中国小姐第5名的。他的女朋友啊，也是死心塌地跟着他到处逃亡。那这个中国小姐啊，据说是在一个餐会上就遇到嘛。因为黄主旺凭他那种三寸不烂之舌，而且他出手很阔绰啊，说很多女孩子很难对这种男人有免疫力啊。对，而且他加上就是那种温情攻势啊，一直追求啊这样。
这名当过中国小姐加勒小姐的许姓女友，当初答应交往时，根本不知道对方竟然是个枪击要犯，直到看到警政署的查缉专刊才发现，原来一直被蒙在鼓里。感情这种事情很难说，一旦陷入之后，你要自拔，要拔起来，那再跳出来就很难，所以他就无怨无悔跟着他。我们只知道，他有儿子啊，跟加勒小姐。许姓女友跟媒体表示，黄主旺入狱之后，他没有移情别恋，依旧守着孩子，守着他。当记者问到，不怕他们的感情没有未来吗？他还感性地说，两情若是长久，又岂在朝朝暮暮？看得出来，他对黄主旺的一片痴情。当时黄主旺也把他跟小孩的照片贴在牢房里，管理员曾问黄主旺，你生的是儿子还是女儿啊？黄主旺说是宝贝女儿，但检警到许姓女友家搜索时，却发现了黄主旺孩子的秘密。搜索的结果有发现到那个户口名簿，上面这个父母是黄主旺跟这个许，但是那个所生的是一个儿子，是在86年11月生的。当时警方推断，可能因为黑道恩怨多，黄主旺为了保护儿子的安全，才对外宣称说是生了一名女儿。可见做父母想保护小孩的心，就算是杀人犯亦然。黄主旺他在再一次被抓回大牢里之后呢，开始一心向佛，他连出庭的时候都会带着佛珠。原本以为自己的潜心修养能够感动法官，给他一条生路，但更九省之后最后定谳，他依旧难逃一死。就在黄主旺赴刑场之前，执行的检察官做了一个举动，让临死的黄主旺相当感动，是什么事呢？重返牢笼的黄主旺再次出庭时，脸上少了杀气，也褪去些许江湖味，或许跟他在狱中皈依佛门有关。从更一审到更八审，黄主旺从来不承认他有杀过人，而且所有的事情证据都很明确指向他的时候，他从来不承认。一直到更八审的时候，黄主旺因为在监狱里面，他后来就潜心向佛嘛，还抄写佛经啊干什么。所以那个时候他的跟八省之后，他才确定，他才承认说，对，就是他杀了郑明赫。而且那时候他为了要逃死，你知道吗？他竟然花了600万跟郑明赫的家属达成和解啊。但法官审理时发现，黄主旺是直到跟六审时才签下和解书，而且内容当中黄主旺并没有承认杀了郑明赫，只说是因为责任道义才付和解金，最后到跟八审他才坦诚杀人，因此高分院驳回他的再审，跟九审死刑确定，他依旧难逃一死。他的求生意志非常强，后来要枪决前一个小时，黄主旺竟然请他的律师紧急到看守所之后帮他提非常上诉。那非常上诉那时候检察总长严大和就看出，没有特别理由嘛。他其实之前已经提了好几次非常上诉，可是提的理由完全一模一样，所以严大和后来决定说，你没有特别理由啊，所以就是这个非常上诉啊，让黄主旺多活了30分钟。2015年6月5号晚间6点50分，还想活命的黄主旺依旧在法警的押解下踏进了刑场。他在执行枪决之前，执行科的检察官有问他说：“你有什么遗言？”那黄主旺是想说，他真的是对不起他的老婆跟小两个儿子，而且那两个儿子那时候，他说他没有好好的跟他们有照顾他们这样，所以他对不起他们。那时候是算是真情流露，那个执行科检察官被他感动。黄主旺后来不是潜心向佛吗？所以这检察官就跟他说：“那我们一起来念往生咒吧。”所以他们就两个人就在行刑之前就一起在那边念了往生咒，这样。重复朗诵一段又一段的经文，陪他走完人生的最后一里路。在法警一声枪响下，鬼见愁黄主旺终于伏法。